还是不断的要宣导，就是打疫苗还是很重要。虽然也许这个现在的疫苗不见得完完全全能够防堵得住 Omicron， 可是至少你可以跟病毒共存，能够把它就是死亡风险降低很多。那这三种疫苗，我们来大家来讨论一下好了。就是我不知道，像我自己刚当时打那个就是莫德纳，我第一剂是其实还好，我大概只有微微的发烧，然后第二剂是根本没什么事情。但是我有听说第三剂，我是还没有资格打第三，因为有一天我经过捷运站的时候，我就看到旁边有医院在义诊，然后说如果你已经打过前两剂的话，你可以欢迎在这里立刻施打第三剂。然后我就跑过去说我可不可以打，结果他一看到我的这个就是等于说施打记录，他说我不行，你我刚刚讲错了，他的确是说5个月，你还要再隔5个月，所以你要明年才能打。当时那是就是12月的事情，所以我才知道说原来中间还要间隔这么久。那家里你有三个比较值，有没有最惨的一个？应该也是我本人啊，就是我们打 AZ 也通常说好像第二剂比较轻微，第一剂是比较不舒服的。我是刚好反过来，我的第一剂没什么感觉，顶多就手比较痛而已。然后发烧也没有超过38.5度，我连普拿疼一颗都没吃，就过了嘛。所以我后来面对要打第二剂，我其实还蛮放心的。然后时间到我就去打，没想到我第二剂打下去之后，简直就是真的人家讲什么被卡车撞到，然后除了有不舒服之外呢，我比较严重是我的血管全部都会痛。我的血管有类似血管炎这样子，就是血管都这样子浮起来啊，全身啊，然后手比较就是四肢比较严重，而且就是血管经过的地方都会痛。然后这个痛我也有去医院做检查，抽血都很正常，都很正常。对，然后但是你就是会痛嘛，就是很奇怪嘛，大概延续了半个月左右，才现在就比较没有这样。所以它的副作用到半个月对，那时候会比较担心，确实是因为 AZ 有一个所谓的血栓嘛，血栓这样的问题。那当时医师有先帮我排除掉，不是这方面的，那也只能就是等它慢慢就是消退。所以我的第三剂呢，就是还要好好的慎思一下，考虑一下还要再打 AZ 这样。又是医生，你自己也是打 AZ， 你有这样子的副作用吗？而且我也很好奇，为什么就是你越年轻的身体越好的，反而反应会越激烈？他们的统计的确越年轻的反应比较激烈啦，但是我觉得年轻跟身体好不见得画上等号了。所以爸爸妈妈他身体没什么反应，不见得代表他身体不好，只是因为他年纪比较大，身体里面的这个免疫反应比较没有像我们比较没有像年轻人这样子反应剧烈一点点。所以年轻的反应大一点点是这一阵子观察到的现象，的确是这个样子。然后 AD 本身他们就说第一剂会比第二剂副作用反应来得大一点，那 BNT 跟莫德纳刚好颠倒，第一剂可能没什么不舒服，第二剂我们就要担心什么心脏疼痛啦、心跳加快啦、心肌炎啦、这些反应效果。然后莫德纳偶尔会遇到说手臂非常的粗壮，然后莫德纳手臂，先前不是还传说会吸磁铁吗？对，就是吸汤匙，就是说还会吸汤匙这样子。吸汤匙照道理比较没有医学上的论述啦，因为他们的解释比较多的是，因为有一点点流汗，它其实是摩擦力造成的，而不是打针磁力造成的啦。那这样子其实关键问题来了，就是我们要怎么选择第三剂呢？因为其实第三剂现在是开放混打的嘛。第三剂我们应该如何慎选呢？我们先请专家告诉我们。如果你之前打的是 AZ， 其实第三剂可以选择的目前就是所谓的 RNA 疫苗嘛，就是莫德纳跟 BNT， 那也有人可以选择高端，就是这三个厂牌，但是比较少把这个 AZ 这个厂牌拿来当做第三剂的。如果你之前打的是 AD， 你现在就可以选高端啦、莫德纳啦、BNT 啦。那如果你之前打的是这个莫德纳，那第三剂你还是可以选莫德纳。
啊，如果你之前选的是 BNT， 你在第三剂可以选 BNT， 也可以选莫德纳。嗯，但是比较少说之前打莫德纳选 BNT， 第三剂选 AD 的，基本上他不让您这样选。但是不让我们这样选的原因，也是因为外国认定统计数据报告发现说这样子的顺序没有对免疫系统产生更大的反应效果啦。嗯，好，所以我们现在的选择会是这样子。那其实我们刚刚讲的有两种不同的地方，一种叫做基础加强剂，嗯，是；第二种叫做追加剂，这其实有点不大一样。这两个有什么不一样？加强剂它其实是指说，我本身的免疫系统不大好，我打了第一剂，打了第二剂，我可能产生的免疫效果没有那么的理想，所以呢，可能我本身的免疫系统免疫不全啊，或者说几个比较特殊的人，我们就会选择在间隔28天之后就帮他打基础加强剂。嗯，好，你有某些特殊条件的人，你就不用隔到5个月，你在间隔28天，我就帮你补强。所以基础加强剂它的剂量有比我们一般的就是第三剂还要再低吗？啊，它是跟第一剂、第二剂是一样的剂量，一样的。对，但是、哦、就是等于间隔比较短。但是这个追加剂就是所谓的。这个5个月后，你本来去在捷运站想去打的这个，就5个月后的追加剂，它的剂量就有减量。哦，那就是说，哎，你本身的免疫力正常，那你打完第一剂、第二剂，你的免疫系统本来就有运作了，可是到5个月的时候，你可能免疫力又稍微往下降了，那你再补强一剂，但是这补强的这一剂剂量是不需要跟以前一样多的。哦，所以反而是就是等于说正常人第三剂是剂量比较少的，比较少的是需要，反正反而是你的免疫系统比较差的需要加强的，这第三剂时间间隔短之外，它的剂量是比较多，对对对对，是一样的，剂量是跟第一剂、第二剂是一样的。OK， 说实在，春节期间大家很担心的不只是这个 Omicron， 那我们也会很担心。会不会有流感？因为只要是群聚，就是比较有容易有病毒的感染啊。那再就是以小儿科的角度而言，你有没有建议大家在春节的时候要注意哪一些卫教？其实每年从10月过后开始，一直到春节哈、流感其实是一个可能潜在的高风险期啊。那这两年因为大家勤洗手戴口罩，流感的比例的确是比较低，但是大家还是不要掉以轻心，然后所以我会建议说流感疫苗是其中一个应该要去施打也预防的好东西。欸，我这边借机问一下，因为有很多人都有这个疑虑，其实我身边很多亲友说啊，我不要再打流感疫苗，我已经打了这么多疫苗了，就是感觉起来这些东西，有些人会觉得其实疫苗也是一种毒，就是也是进到体内，虽然它是好的毒，可是大家就会觉得我又打这个新冠的疫苗，我又打这个打针，然后会不会造成身体的负担呢？回到主持人刚刚讲的说，哎，我打了这么多疫苗了，对，其实大家哈，对打疫苗这件事情，我们在临床上的观察哈，有一个很有趣的事情，当疫情大流行的时候，你不用推动，它就会主动跑来打，没错。然后当疫情缓下来的时候，他就说我再考虑看看。我这么多年我印象最深刻的就是一个太太，她跑来打流感疫苗，我看到我的病历左上角特别记载，我写说不要再劝她打疫苗。我已经写这句话了，她跑来挂号说她要打流感疫苗。我就很好奇啊，因为我就知道我过去连着8、9年我都劝她要打，但是她都不要。那个太太就说我今年要来打，我说哎，为什么？他说因为我同事哈、他得了流感。我的想法是你这个 说法不能说服我，因为去年你老公得了流感，我叫你来打流感疫苗，你还是不愿意来打啊。那为什么你同事得流感你今年就跑来打了？你跟你同事的关系比较特殊吗？他说不是，因为我同事前天得了流感，昨天说死掉了啊。就因为这个原因，他今年跑来打流感疫苗。好，我讲的是某一年啊，不是今年啊。但是，所以我永远都说，每个人打不打疫苗真的是选择，我们没有强迫人家的意思，也不能因为他不打疫苗，你就歧视他说啊，你不照顾别人啊，你害大家了哈。但是实际上，常常很多人就因为某个原因而愿意选择去打疫苗，然后包括亲人得到或者身边的人死亡，都是一个很大的推动因素。那我自己在年节的时候，有一年印象特别特别深刻，是因为那一年的除夕夜，我们一家
三口，我肚子里还有一个，然后居然在医院的急诊室，你知道那一年真的超悲惨。就是呢，我们吃完那个年夜饭，本来也都没什么事，可是那时候我小孩很小啦，老大那时候大概2-3岁吧，是、然后就突然间哦、就开始发烧起来，然后你也不晓得，然后我们就要。就赶快，因为也没有地方可以看，就只有急诊室可以看医生嘛。对。然后我就跟我先生，我那时候已经怀了老二，然后我们三个人就这样子走在凄风苦雨，然后外面你知道除夕夜台北就非常冷清、啊，对啊，居然就在那里走在路上，然后去医院在那边等着要做筛检、要做检查，然后要治疗这样子。那后来好像就是是流感，就是流感。嗯，所以就是其实在这个年节的时候，尤其我们的秋冬，还有今年的秋冬，确实季节的变化、还有气温的变化，那个长者啦、小朋友啦，这种抵抗力比较差的，还是要特别注意一下。然后每年过年，这个肠胃道的症状其实还是蛮多的了哈。尤其大家都会大吃大喝的，吃的个这个年夜饭就给你上吐下泻，然后呢就变成必须要去医院打点滴啦，甚至严重到要住院了哈。所有食物能够煮完现场就把它吃掉，就尽量不要说我放到隔天早上。这有点难因为都会煮太多，你知道吗？对，但是如果你真的煮太多，储存部分就要多注意了。有些就直接用个罩子罩着。然后也没有放进冰箱里面，这样就不行，细菌的滋生就真的比较危险。再来呢，那个孩子呢，东摸西摸，东玩西玩，又把手放嘴巴里面，其实也是造成他肠胃道症状的其中一个原因。是你不要老是看说吃这碗饭、吃这道菜不干净，其实不见得是菜的问题，而是他手的问题。哦，所以勤洗手，然后请孩子不要把手放进嘴巴里面，这其实也是减少孩子一些肠胃道症状的其中一个方法。希望云端保健室可以帮助大家一起掌握更多健康的大小事。